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吃饭，红烧排骨，肉末茄子，还有咱们家腊肠，没豆腐。蚊子都飞过来了，是不是看我吃的太香了？最后来个茄子肉末盖饭。哇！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吃饭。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，你们好。对啊，你们好久都没见我女儿了，今天带她来拍个视频。哎呀，大棒骨。这么多辣椒，吃得下吗？我就喜欢吃辣椒啊，酸辣椒。你回去烤火吧，太冷了啊。我先走了啊。最近摘橙子这个手都摘废了。摘橙子辛苦了，阿文说我辛苦了，给我安排这个大棒骨。南瓜。
大家好啊，吃饭。辣片。大家好啊，吃饭，红烧肉。
白菜苔、霉豆腐，还有这个蕨菜炒野葱，还有大沙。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吃饭。小河鱼。大鹅，自己养的大鹅。冰镇羊鼻子。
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吃饭，红烧肉。今天叫老婆一起来拍。主要是今天是菜鱼丝鱼。酸菜小笋炒肥肠，昨天吃上瘾了都。哇！酸辣生姜，中式萝卜下汁姜，好不好吃啊？好的。无骨鸡爪，今天这个菜吃起来真香，对，下饭了。我这感觉我比你先吃完。那今天我们比比，哇，这肥肠酸小笋真的下饭。喝点水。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吃饭，小南瓜，霉豆腐，特别下饭，细腻。这个糯米血肠，还有腊肠。
起吃饱饭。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吃饭，猪脚。吃肉配上这个教头，